Leo 聊世纪，天天都更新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要来看马扎尔人对上马来人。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Viper 这次选择的是马扎尔。那马扎尔这个文明呢，在这次的改版不知道为什么它的胜率哦突飞猛进哦，突然变成 S 级文明了。这个能力哦，不知道为什么好像没有特别强的感觉哦。不然后期真的蛮强的，这个反曲弓的部分哦。金冠反曲弓可以增加这个马弓的一个射程跟一点杀伤力。对于他的这个马弓呢，是全游戏里面哦最远射程的马弓哦。那我记得攻击力也是最高的，但是他要撑到后期其实是很困难的，因为他是没有任何经济加成的一个文明。但是取而代之的，他是有这个强军事的能力的。马扎尔人呢，可以再让他的封建时代呢免费送你这个斥候的义工啊，还有这个就是近战义工啊，连步兵也能吃到。所以呢，就是他每升一个级呢，到城堡时代也会二级攻，帝王时代也会三级攻。所以一上时代的时候，他会有一个很明确的优势在，而且封建时代通常不会有人会升义工哦。所以你落马开局的话，通常是可以打赢对方落马的。好，再来就是他的这个骑兵呢，也是有这个免费的吃到攻击的加成的优势。那马扎尔人本身也是有游侠的文明哦。所以我觉得马扎尔比较难玩的地方就是他经济偏烂，但是他的军事又很强，就是他军事很强，但是要需要强大的经济哦才可以玩得起来。所以我通常遇到马扎尔的时候，我都会跟大家说哦，你玩马扎尔的话，一定要用这个你的斥候或者是长枪兵哦去压制对手。只要你能强军事打得好的话，基本上你的经济不会太差。你只能用你的军事哦去跟对方换军事，换经济啊，不然你的军事哦这么强也没用，你一定要换到你经济才行。好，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马来啊。那马来人的话，他比较特色的地方是他升时代速度很快，那这边时代已经升好了，哇，超快，提升时代速度哦，增加 66% 哦，他19批点封建，然后 Viper 是点18批，还比较晚上哦，就知道他升时代速度有多快了。所以通常马来人哦，可以前期打一个非常快速的斥候快攻啊，或者是来一个21批成型小攻啊，哦也是可以的，或是一个20批哦，更早19批也可以。那比较特色的东西是他的渔网费用是减 33%， 而且有三倍肉量。但是马来人哦，这个能力以前是无限渔网哦，所以以前在这种阿拉伯的潜水地带是可以盖码头，但现在已经被改掉了，这个码头已经盖不下去了，只能捞这个香龟啊。但有一些玩家还是会去硬盖这个水码头在上面的，我不知道现在这个大小能不能下码头了，应该是有改过，感觉是不太行下码头的。好，那尼控这边马来人三棒棒直接开敲了 ，Viper 这边防守速度非常快速，已经挡住了。好，这边还按下装甲。因为他知道 Viper 这边是肉马开哦，如果是肉马开的话，他的工兵哦一定会很晚出来了，所以这边哦升这个装甲就有价值，这就是升装甲跟不升装甲时机点了，还蛮明确的啦。你只要看到人家没有下射箭场的话，你就可以升装甲；如果你已经看到他已经下射箭场的话，那就不能升了，大概是这样判定。那由于有人见我看到 Viper 是斥候开局，因为马扎尔也一定斥候开局居多了。因为他这个已经有一攻的优势哦，看5+1，攻击就是6攻了，跟装甲步兵一样，都是6攻的伤害。但现在对方有出一支长枪兵的关系，所以现在用肉马直接硬刺哦，不太明智哦，很容易会被戳烂。所以这边刺肉还是先出去哦，给对手压力哦。然后先看对方在干嘛哦，这边有转一些工兵哦，所以 Viper 这边可能还是会下个射箭场，出点毛兵。好 ，OK， 这边有下射箭场了。那马来人除此之外他的步兵装甲还是免费升级的。哎，直接倒了。所以我们就会看到这个马来人的装甲步兵哦，防御率很高啊。我前期要解掉他的装甲真的是不容易啊。一开始远防就有二，相当的坦。好。再来呢，马来人的这个双手剑兵哦，只要点上这个强制增兵金冠技术，就可以不用消耗黄金哦，就可以产生这个双手剑兵。但因为他没有剑勇嘛，所以比较可惜一点点。但是马来人又有攻击技术哦，攻击再加上他的金冠哦，不需要黄金啊，再减少肉量，一支双手剑兵只要50几肉就可以产了，而且杀伤力哦比这个肉马还要高哦，攻击力的部分。但机动性还是比肉马差了一点，
那由于马来人也没有大肉马，所以有点算是补正他这个垃圾兵强度的部分。所以我觉得马来人本身也是一个不弱的文明哦。那马来人居多还是打这个强弩比较多啦，强弩跟大象。会打到双龙剑兵部分哦，算是比较偏后期了。他的主力还是工兵跟大象的部分。那为什么是大象呢？因为他的大象哦是这个很便宜的，他的大象的造价成本哦只有 40% 哦，帝王时代的时候。在暴时代也有 30%， 也是削减掉非常多，所以马来人的打法也算是选择性也是有的，虽然大象的部分还是偏少了。好，这边直接开扁，石头直接先收掉长枪兵，这边装甲步兵还是不敢直接打，因为很痛，有没有？这个就是装甲步兵点一防的一个威力，砍到一个不行。对，马来人有这个优势哦，非常强，直接给。中角步兵直接无双开打啊！这边毛兵追工兵 ，OK，Viper 这边处理还算可以。哎，但这边很危险，工兵没有控，但是对手没有在看啊。好，这边工兵终于要收完了。好 ，Viper 再补下了一只小弓，决定用两只小弓来射，一只小弓太慢了。好，那尼控这边还点下了一级射。那这边白粉可能也要点下了，因为这不点一级射，这个装甲步兵要打太久了。好，这边白粉有稍微小围一下。那马来人这个文明呢，这个爪刀勇士哦，通常以前哦是蛮好出的，因为以前他造价只要，我记得只要10黄金吧，好像好像到15黄金了，真的是物价都在涨，连这个黄金兵都在涨，以前好用的摊位都疯狂涨价。那以前马来人这个爪刀勇士哦是非常难产的，因为他数量够多，很容易直接淹死对手，而且造价又便宜。但是现在感觉要来到15黄金之后，马来人爪刀勇士哦就没这么好用了，而且很容易被击杀，虽然只要25肉，我记得以前是肉量多一点，然后黄金只要10而已，现在是肉量少一点，黄金变15。那马来勇爪刀勇士比较特别的地方是他的这个，这个村民要死了吧？完蛋，一村没了，直接反抓。工兵逼回去。那爪刀勇士这个单位呢，是只需要占据半个人口，0.5人口而已。你出两只爪刀勇士哦，才会占到1人口。应该是这样讲，你出一只就会占1人口，但你出第二只的时候不会再增加人口数。所以马来人哦，可以出到400只的爪刀勇士哦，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你把村民全低掉，然后全出爪刀勇士，淹过去一波哦，是有机会的，出到400只的。但通常没有人会这样打啊，这样这样打其实也不够强。所以现在马来人的打法还是比较偏向于这个强制征兵哦，这个金冠的双手剑兵打法，然后再打一个强弩配置哦。那为什么是强弩的原因，是因为它升时代很快。那弩兵这个单位哦，在升时代能立即升到时代，打出这个时代优势的时候，可以直接点这个强弩，会很难解决的。即使对方的骑士过来也不好解啊，而且投掷啊、秀效啊，这个强弩也是很好反击成功的。所以通常跟马来人打要特别小心哦，他实在射得特别快，你不能太过前压。你太过前压的话，还是要回家。回家之后你还是要防守。就是就像马来人的细节其实有点多。那白袍这边打法还算是偏强军式哦，并没有跟对方开弩啊，这算是比较好的一个消息。那白袍这边村民只被打到一只，那右这边也是，两边都是一换一的状况。哇，这边不错，一个善阵，直接收掉了一只工兵，好，两只工兵，这边伺候过来解一下吧。装甲步兵过来，想要来无双开砍，特别是夺完一只装甲的意思。哇，但是这个毛兵直接开始在遛狗，哇，没遛完。
没关系。好，一到城堡时代的尼控直接下了 TC， 还点下了二级射，奴婢已经升级好了。麦克这边是点下了骑兵的铠甲，看来是要来走骑兵路线。那马扎尔的保命呢，是可以对工程器有额外伤害的，所以尼控这边工程器可能不能出太多。那个他的马扎尔标骑兵种非常难产的。那点下银冠之后，马扎尔的标骑兵种还不需要黄金，非常好用的一个落马。好，这边围一下，骑士没有优先砍残血的，有残血的开砍，先把两只残血的砍死。这边建筑学再围一下，不要让国民继续往前。OK， 这边没有收掉村民，稳定。好，尼控这边正面也是完全围死了。白牌这边要骚扰就会偏困难了，但这边该升级的还是要升级，三 TC 可能赶快下。好，这边白牌很标准点下了二级农二级木。那为什么二级农会比较慢点？主要原因是因为马扎的经济真的太惨，你要盖下个 TC 之后，然后再去点二级农，实在是很困难。所以不是每个文明的二级农二级木可以马上就可以升级的，还是蛮看文明的。好，那白牌待会有 TC 应该可能会放这个位置，或是这里，这两边都其实都可以。这个位置的好处是可以赶快挖石头，好，然后盖下城堡。但他这边盖城堡意义也不太大，因为本身他的保兵也不是会在城堡时代会出的东西，还是会比较偏向于马扎尔城堡时代打骑兵路线会比较多一点。那电龙时代再转这个反曲弓这个打法，或是直接城堡时代打马弓也可以。但是城堡时代打马弓这件事情，尼控是由于会很容易打奴兵的路线，所以很容易 counter 到。所以马扎尔这个地方还是选择骑士开局会好一些。好，那果不其然 ，TC 开这个位置，尼控反而是把 TC 开在牧区啊，你看他们都不会开在黄金矿的地方，都是因为牧区的经济还是会好一点点。好，这个就是开 TC 的一个小细节。好，剩下一只装甲挡眼睛，两边打得有点偏浓了，我们先稍微加速一下。尼控这边点下二级农，那他点下时间还不错，至少有在三 TC 开完之后，马上来开农。射一下，两下。好，白袍这边只在做侦察，看他的工兵在前方，后面骑士跟毛兵就要来鲁鲁小小了，这就是白袍的自习室骚扰。看到你主力在哪，我就打你薄弱的地方了。孙子兵法，能避战就避战，你有足够胜算的时候才可以上墙。这是很有名的，大家所知的孙子兵法的一个内容。能不开战就不开战，能不开战的话就开农。那开农的话要小心对方主力，你知道对方主力的情报过多，就不需要这么多的军力去防守，然后可以让自己经济再更好一点。好，但你知道对方军力开始有点多，自己就可以出点兵了。为什么 Mapper 这边会一直按轻骑兵的原因，是因为马扎尔的轻骑兵是有减免费用的，而是减 15% 其实减蛮多的。所以一只肉马只要60几肉的样子吧，印象中。还是其实应该是60几没错。好，那这边已经出了一台头车，头车派一下很舒服。但我觉得马扎尔胜率会这么高，原因是因为玩家的关系哦，并不是这个文明真的那么强。因为你其实看到很多新手去玩马扎尔都玩得哩哩啦啦，然后甚至打得有点惨。所以我觉得这个胜率会这么高，只是因为高分段玩家对马扎尔这个文明很了解，甚至它的这个特性很适合高端玩家。对于新手玩家没有经济加成的话，其实玩起来还是有点绑手绑脚的。不知道是不是我错觉，我的判断是这样子，可能也是我的理解有误。好，那尼控这边点下了弹道学，但木头有点爆，不知道为什么他这边没有撒钱。哎呀，我就知道啊，他台湾经济有点差。好，那 Mipro 这边是优先点一下自己的战矛兵升级，因为工兵数量一多的情况下，用骑士打也是有点难解，除非你的骑士够多。但骑士够太多的情况下，升级又会很困难。如果现在对方又出长枪兵，其实也会很难解这一坨兵，
那战矛兵就可以直接解长枪兵哦，跟这个弩兵的路线，所以直接出矛兵，好，压力会是稍微小一点点。好，长枪兵要上来直接硬戳了。但这边买来你控这个长枪兵哦，还是有二防的优势。遇到战矛兵还是有稍微能抵抗的能力的。好，这边弩炮直接穿烧一下。火车拍到了 ，OK， 弹血。那你控这边点下救赎思想，要来拉僧侣哦，直接来招投石车，继续给对手更大压力。OK， 僧侣点发好了，直接开招。Apple 要一直往后拉才有机会可以躲掉，不然要自地投车。OK， 已经往后拉成功了，投车活下来，但是长局势继续给压力。他们二级射点下，弹道学也补下了。看来真的要专心走攻密路线了。那待会这个二房可能也会补下。但马来，你看发现哦，马来这种强军士打得这么猛，但是他没有出任何一台工程器，现在还没出哎，就代表说他可能要先上帝王时代才跟对方去打。但 Map 这边已经落入陷阱了，他一定要疯狂出兵，然后升这个工兵单位的升级哦，才有可能挡得住，还要出一些投资车哦。那这就意味着 Viper 可能会上时代偏晚，这就是为什么我说马扎这个文明新手不太适合，就是因为金鸡很容易输对手。哇，很惨很惨 ，Viper 这边贼亏。完蛋。好，那这边城堡虽然能盖赢了。好，这边头一发换掉 ，OK， 残血的换满血的拖车很赚。好 ，Apple 这边虽然已经苟住了，但自己肉量完全不足，可以上到成帝王时代，但对手已经点帝王了。好，你可以看到 Apple 的战矛兵有点多，自己可能也是要转战矛了，长剑兵也升级了。看来是要来打一个速帝王，然后打双手剑兵直接开砍。那这边肉待会要速度撒一点，这边你控的肉的木头还是太多了。欸，结果他也没城堡，欸，哇，这个帝王可能没办法打出东西来哦。好，白婆看到对手一直在退，不知道有没有意识到对手已经上帝王时代了，还是白婆就已经决定了要城堡打帝王了。他可能觉得现在上时代有点来不及了，也有可能他想要在这一波直接把对手打残，只要把对手打残哦，就有机会拖到对手。即使上帝王也不太容易反打回来。好，当然看起来很可惜哦，对手已经上到帝王时代，这边要打到经济差距其实有点困难了。好，这边马上点下了双手剑兵升级，还有一攻。那由于长剑兵已经有三防了，这个毛兵打双手剑打这个长剑兵完全没有伤害啊，直接砍爆这些战矛兵。好，白盆很努力在骚扰，但是由于都是毛病的关系哦，这个骚扰的杀伤力哦并不是很足够。好，白盆这边可能要稍微思考一下，要继续出轻骑兵吗？好，变双手剑兵了，很难缠，双手剑兵远防尤物，而且马来的双手剑兵还有这个软甲。所以马来人在这次改版哦，也算是一个足够提升他的杀伤力哦，他的强度啦，啊，因为他的有这个软甲技术之后，这个防御力哦非常的硬。这个远防可以到6吧？啊，印象中，大家好像还没有点软甲，是我错觉还是我记错？其实他根本没软甲，我记得他是有软甲的。四加一还是那个一？不是啊，一是原本的一吧？对啊，我越想越奇怪。啊，应该是还没点软甲啊，我们就判定他没点软甲而已。好，那白跑这边也已经点下帝王时代了。那待会哦，这边就是重头戏了。帝王时代，你可能要怎么打呢？应该还是打一个双手剑兵搭配强弩的路线会比较适合一点。好，那马扎尔 Viper 也是走出了自己马蜂。
好，定下了一个砖瓦技术，要来增加一下建筑物的血量，还有这个防御力。好，点下软甲技术，哦，果然有软甲。我还以为我记错了，吓死我！有些东西新改版的时候都会很容易记错。好，外婆这边又继续多线骚扰，不停的闹。好，在原木区完全没有木头，直接挖完了。那正面对手继续给压力。这一坨兵闹了很久哎，哇，这个已经有点价值连城了，但是还没有重装马弓的关系哦，所以马弓伤害并不是太高，还是会被解掉。好，回到正面，麦克的城堡可能要快要掉喽，掉了，这一发，咚，倒地。麦克这边没有城堡，双手剑兵跟长枪兵直接长驱直入，这里要直接硬拆 TC 也没问题，而且三攻要好了，纵火技术也要好了，哇，拆建筑速度会非常快速哦。那 Map 这边抵抗对手的步兵单位哦，并没有太多能力哦。这边赶快点下所有的马弓路线，重装马弓，强力护腕，反曲弓，哦，全部补下，然后疯狂铲自己的马弓，我，哦，差有机会挡得下来了。化学没有点是不是？化学也没点，尴尬。然后这边马弓就被爆砍一波，就有点惨。OK， 反曲弓你点下了。想死一攻，化学再补下的话，就会变成十二攻了，非常的痛。艾克这边很顺利的解掉两台巨头，对方的攻城速度稍微被减缓了一点，但是家里已经生活无法自理了。好，马弓要继续按，这个要按马弓哦，才有机会哦，按肉马的机会是不大的。但现在没办法，肉马还是要按原，是因为还是可以稍微当肉盾挡下对方的长刃兵的输出时间。哇，有软甲技术的双手剑兵真的很惨，远防六。哇，比以前好用多了。哦，白袍这边还是很多村民哦，直接被双手剑兵砍成白痴。把血盾补下，但白袍的肉量已经见底了。尼空这边看到 Viper 的马弓数量越来越多，也点下了战矛兵的升级。好，巨头赶快出，赶快反击掉这台城堡。这个城堡不收下有点困难。哇 ，Viper 家里防守，然后这一只马弓也在后面在偷杀村民，太狠了。哇，这边找到末区，很舒服。Viper 这边手动在控哦，很明显哦。走 A 中，好，高地反击战矛兵很痛，对方战矛打地马弓也没那么痛，可能会打得完哦。好，白袍这边细节做得很好，这边让他自由开火，打完战矛兵了，还可以回头打那些村民，我自己也不用再控了，这边只需要再控好前面就行了。好，第一波的步兵爆，这边白袍守的很 OK 啊，哦，OK， 这边果然反击成功，这边村民可能大难临头。OK， 应该可以吃得完这些村民。好，右边直接压了过来马弓，马扎的反驱弓加上重装马弓化学全部都点下了，最强的马弓出现了，射程还有八射程，它射程非常的远。这就是帝王时代的马扎尔，我以前也很喜欢玩马扎尔，大概在五六年前吧，我那时候有比较喜欢玩 CD 的时候。那时候玩斯拉夫、马扎尔都是我最喜欢的文明，玩的实在是有点腻了。但我现在这个 Meta 马扎尔还是不弱，但是我觉得他的经济还是太差了，玩起来还是不太好，因为他的这个经济让他很差，到想玩到帝王时代其实很困难。但像 Viper 这么会懂的选手，你看他连他，哦，这么会懂玩家，连到帝王时代都有可能会被打成这样子，就知道这个马扎尔经济到底多差了。后方这边马弓过来，哇，这波又抓到伐木区，很伤。左边这个城堡又建起来，这边直接出标骑兵 ，nice。Viper 这边标骑兵的话，打这个
巨头的话，伤害会非常高。好，现在这边是多线骚扰，这一坨马弓直接被 TC 射，很白痴，很痛。好，在这边有存哦，阿扎标骑兵存两只，要上去硬戳了吗？来看一下这杀伤力。好，这边拉一只圣女直接反击，哦，打巨头很快 ，OK， 直接戳掉，但是直接被一只招降掉，反击成功，城堡也掉了，左边这边已经没办法守住，但是马弓继续在里面骚扰。好，身边的马弓继续给压力，这边有很多轻骑兵直接开砍，这边收村，美控这边反应都很快速哦。好，这边有大量战矛直接回来守。好，艾特村民数好180，你控的人口数已经有点惨了，151而已。好，这边再点下拇指环，重装马弓终于完成了，所有攻击科技都点完了，攻速变超快，就很难受。这边感觉尼控很有优势，但事实上他的城堡也快没了，石头快要见底。这里没有拉村民来修耶。哇，这边又，原来是又不是尼控啊！哎呀，整场打了你讲了尼控，结果我才发现是又啊！哦，我太常在播报的时候没有注意到这个人名了，我想奇怪，这个我记得是又啊！啊，好，没关系。那我们最后这个玩家是又啊，大家不要太紧张。啊，我太常在这沉浸于在比赛里面了，那人名都没有看清楚，都只会看上方了。那每次这个不知道什么这个实验模拟器都很奇怪，明明是看这个对战是 Viper 跟 Yo 的对战记录，他名字却不会改，我就觉得很奇怪啊。好，这个就是我小小的抱怨了。好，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经济路线啊，这个经济 Viper 其实是差不多的，就招这个马扎尔跟马来的经济是一样惨，在这个阿拉伯地图。其实马来人的经济也不是很好，在这个阿拉伯地图中，他只有有海图的时候经济会比较好，所以两边都是经济偏烂的文明，所以打得有点五五开的感觉。那我觉得 Viper 这边轻骑兵也出得很价值连城，省下非常多的肉，那省下的肉就直接转出自己的重装马弓，骑士的路线并没有投资太多资源，完全打出了这个文明特性，觉得这场很值得，想要来练马扎的玩家们做个参考。帝王时代终究还是要回归于这个重装马弓路线，这个马弓这是他的主力，后期再点下这个银冠，再出这个马扎的标骑兵，加上大肉马路线，其实是 蛮好用的。前提是你要农起来，经济要够好，像这样 Viper 一直农一直爽，到处都有农田，还有城堡佐助牧区跟农田区，这是相当关键一件事情。那尼空这边会输，最主要原因是因为骚扰挡不成之外，后方经济一直没有骚扰到，然后这边城堡一直逐阵战法，一直把这个经济扩出去之外，右边这边还是有一些单位去防守，你看这边到处都是他的尸体，所以他这边骚扰都没有很成功，而且由于是马弓的关系，所以他去骚扰的话也可以第一时间抓到，所以 Viper 到后期并没有被太骚扰到太多村民的原因，是这个原因。那马来人要骚扰其实不太方便，因为他机动性单位就只有自己的爪刀勇士，爪刀又很怕工兵单位，那如果出肉马的话，马来人又没优势，所以就没优势就很明显，他没有品种，也没有这个零铠甲，他也没有马房，所以本身骚扰就比较困难一点，能尽可能打正面，但这边 Viper 已经守下了，右这边最有机会的地方就是直接杀进来这一波，这一波没拿下基本上就 GG 了，但 Viper 也是在这一波杀进来两个 TC 掉了之后才点下这个重装马弓，我觉得相当的及时，有点极限了，所以我觉得很可惜，又差一点就可以拿下这场比赛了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就到这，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就请记得帮我下订阅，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